但是后来因为公设，欧几里得的公设，他告诉我们说，其实只要不贡献3点也可以决定啊。所以后来我们就发展了一个3.4，而这个3.4里面的写法，基本上我们有第一种把答案找出来的方法，就是回到点法式，对不对？我想办法把点法式写出来，因为你只要把法找到就好。好，或者是你直接利用3点和平面上的点应该要满足什么条件写出来的，这个叫做行列式的方法，这样模拟。好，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发展到这边了。好，那平面方程式只剩最后一个动作，就是如果今天这3个点呢，不是随便给的，而是更特别的点。好，所以下面这个叫做截距式。好，如果我给的3个点更特别，是这3个点。好，但是我给你这3个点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件事情，这3个点，这3个点哈，因为你的平面是不通过原点的，所以这3个点的 A、B、C 绝对不会是0。好，因为你说你的平面要通过特别的3个点，而这特别的3个点，我把它分别放在 x 轴上、y 轴上、d 轴上。那我们就称这就是 x 轴、y 轴、d 轴跟这个平面的交线，我们称为节点。但是呢，我们又喜欢叫它截距式，其实它应该是节点式的。好 ，OK。好，那这3个节点呢，我们不要让它有任何一个节点是0，这样可以吗？好，那之后呢，因为没有是0，所以你就不会通过原点。如果你通过原点的话，那你的节点就会就是0、0、0了。OK， 好。那如果你通过的点是那么特别的话，那你的方程式就一定有特别的构造。那个构造就是会长成这个样子，自己把它写上去吧。A、B、C、S、Y、D 小的。好，那这个不多做解释了。为什么？因为它是特别的式子，所以呢，它用特别的表现方式马上把它显现出来。你怎么做后面？发现了。对啊。哇，竟然会发现。好，那我们看一下啊。有没有回来？记忆体这样你不单的，你这样放记忆体在这边，那你去看展览啊，尤其听演讲啊，听演讲。我也要走。介词，不然我等下放介词也给大家听就好。好，那你看回来看这里哦，所以看这里哦，为什么这个就是你要的平面方式？好，因为它是结合了我们刚才的第一种条件跟第二种条件，好，这2个主要的方向。第一个，我们在点法式里面最后有一个结论叫做。只要你叫做3元一次式，我就认定你是平面的。所以为什么这样的东西会是你要的答案？第一个，它是不是平面？是啊，因为什么分之 s 什么分之 y， 其实什么分之1，其实就是一个系数嘛，系数嘛，所以 s y d 3元4方面1次，所以它是不是平面？好，你认定它是平面。好，那再来呢？你不是给我3个点吗？那我应该用这3个点去找法向，不用了，我只要来认定这个平面有通过你这3个点就好。但是呢，你要先确定一件事情，你这3个点有没有贡献？你这3个点有没有贡献？好，所以我们就要有一个想法，你有没有办法在 x 轴、y 轴、d 轴各找一个点，它们3点贡献？你有没有办法找到 x 轴、y 轴、d 轴上面各找一个点？那这3个点会再连成一条线上，只有一个，大家都在哪里？原点。那个3个点都在同一个点，所以你无法在 x 轴、y 轴、d 轴上找到一个点，它连起来是贡献的。你这样想这样不好想，你就用教室的墙角，这是 x 轴嘛，它是 y 轴嘛，它是 d 轴，你自己去想3个点，你可以穿透到别班去，你可以跑到外教室外面，你可以想象到楼下去，你找不到哪3个点连起来是贡献。所以你只要在坐标轴上的这3个点，只要你不是原点 ，OK， 那你一定是三角形，所以这个三角形一定出现。不贡献3点出现好，那接下来你又认定这是平面方程式，所以我要问你，这3个点有没有满足它？你看 A00带进去有没有对 ？A 除以 A 1，00好就一样，0B0也对了，007对不对？也对了，所以这3点就对了。所以呢，我们已经完整的呈现出来，你这3个点，欧几里得告诉我不贡献3点已经有平面，而你现在已经假设好这个平面。而这个平面有没有包含这3个点？有，好，那它就代表这3个点所包含的平面。所以截距式它其实是一个什么？最后的结论。哦，你把1跟2一般式的结论拿进来，再把不贡献3点决定平面的特性拿进来，那你就得到一个特定的平面。这样模拟。好，
那写成这样的过程里面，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感觉哦？这个式子写出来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前面这个式子专属为它设计的？你有没有这种想法？这个式子是为谁设计的？是为它设计的。这个式子是为谁设计的？为它设计的。好，我们现在学会了这个东西，可是你要有一点感受，那个感受就是这是一个很巧妙的设计。我们也学过这种巧妙的设计。好，所以我们问几个同学，你就会你，还有杨嘉玲，你们两个还记不记得拉格朗日多项式？你看他睡着了，就很，我本来讲要叫红尘风尘的，结果怎么会他一起过来？哎，你们还记得拉格朗日多项式吗？就会你是不舒服啊，你已经被教到，你还又不舒服啊？没有，你眼睛最近变小了。啊，回来我们看一下，为什么要提到拉格朗？好，我们做个市场调查，你还记得拉格朗是什么的？我记得。是什么？就跟牛顿。就跟牛顿是好朋友嘛。一个是说哪个？然后就是要算。拉格朗日还记得吗？然后写超多，超多了，那怎么写还记得？记得啊。我觉得你们学拉格朗日，不记得。你觉得拉格朗日可能都没有很差。我写一下。记得吗？拉格朗日它其实就是一个猜多项式的方法，因为牛顿他那个时候有牛顿差值定理嘛，对不对？那拉格朗日它其实才是真正，也不是说真正啊，就是说拉格朗日它其实是真的设计要给科学家去做，因为科学家很会做实验，那他很会做实验，它就是有一个叫做 S 变数，那还有一个 Y 因变数，对不对？你输入一个 S 的变号，那个什么变化，然后你就会得到 Y 的成型。比如说你加多少克的东西，好，等一下会产生多少东西，这种输入出来的变化，他想要找到这个变化的一个方程式，所以它就会产生很大量的这样的东西。比如说我带2进去，它会得到3，如果我输入4进去的时候，它就得到比如说7，如果我输入9进去的时候，它得到-1。好，当然说我有一个实验，当我把变数用2带进去，结果它会给我一个我测量到的结果叫做3。那这个是什么？我也不知道，可能是重量嘛，这可能是时间嘛。那我们再做一种新的实验嘛，那你就会说，我会透过这3次实验来猜猜看，当你输入 S， 等一下 Y 会变什么？这个动作你们应该很常做啊，因为你们有很多种方法要做预测的动作啊。因为你们后来在第4章里面学了一个东西叫做什么？第2册、第4章，没读好没关系，但是要记得哪一册学过什么东西。第2册、第4章叫什么？统计标准差，对，回归直线，有一个叫回归直线，对不对？请问回归直线是学来干嘛的？回来学来那个猜测的啦，你就是透过数据的，算了，我不想讲。好，所以我来讲一下。好，因为我觉得这个感觉你要把它理解起来。好，有一下你怎么设计一个方程式，同时满足这3个条件，其实就是这一件事情嘛。你怎么会知道自由落体这是1/2 GT 平方？因为是被苹果打到知道的嘛，哪有可能？它是被打到之后，它就开始去测量什么不同高度，好当变数，时间就是结果，它就去算高度跟时间的变化，它想要找 h 跟 t 之间的关系嘛，h 跟 t 就把它设成 x 跟 y 嘛，你就会产生很多这种结果嘛，那它就可以用很多个数据。但你要知道物理实验机会有误差嘛，所以你看到他们就会常常会有一个，我们可以设定最小误差多少，对不对？但是他们就会取它的最大公约数，就是去让它去找一个比较可信的一个数字。那个我们就先不讲那个级数，我们先讲，如果你的实验结果是这样，那你怎么做？对，有人想出来了，可是为什么会让你们很容易忘掉？你知道吗？太多太复杂，可是它其实很简单啊，它的名字叫做凑答案啊。拉格朗日就是为了凑答案，他就要凑一个公式嘛。那怎么凑？如果今天我告诉你有一个结果，2输入会等于3，那你会怎么做？你就说它等于3就好了。我有讲错，一次只要看一件事情，你就是一次看太多事情才会觉得，老师你怎么可以这样写？因为你说可是我试的时候是7啊，我就看到那边嘛。
没有，我现在只看到你2丢进去要等于3啊，所以我说你是3，我有没有猜错？没有，老师你为什么不要猜什么3/2S？ 不要，我猜最简单的答案。好，当我猜了这个答案之后，我就会告诉你，这个答案是专属给他用。这个答案是要专属给他用，你们不要来这边给我抢答案。所以你们不要在那边抢答案，就是当你输入4的时候，这个答案对他没有用，那你就是要把3乘上什么东西才会没有用？应该多3乘以0。所以为什么它4代进去会没有用？因为3会乘上0，因为当你 S 代4，这就是0嘛。那3乘上0就没有用，所以这个式子不会看它的颜色，所以这个式子也不应该看它，因为它是专属给谁用？给他用的。所以这个时候，我现在要红色写的地方就是我要锁住，不要让这2个来干扰这个答案。所以我锁住的方法很简单，我让你带进去，它就是什么都没有。所以我要使用到，所以我这牵扯到很多的规则，叫做加法单位元。什么叫做单位元？运算单位元，这次我们要复习哦。所以我们这个连假之前我会发复习讲义，第1册第3。哦，回去给我好好念一下。我们里面就会介绍什么叫做运算单位元。运算单位元就是当你进行了这个运算，结果是跟没有算一样。所以请问一下，加什么东西跟没有算一样？0，所以我们称0就是加法单位元。那请问一下，乘法单位元是什么？1，所以你就会了嘛。所以我们就是要让4带进去没有用，9带进去没有用，所以我们就要有这2个东西。好，可是当你锁住他们2个不要来这边干扰的时候，你已经呈现让它产生变化了，对不对？好的。9还是5？9啊。你看看书没有写好啊，这写9啊，死不认错啊，看一下。所以这个时候你做完之后，你要知道你已经彻彻底底的干扰到谁的感觉。你刚才用一个很单纯的动作，让2带进去是3，可是现在2带进去不是只有3，为什么？因为你会为了去阻挡这2个人来干扰这一个项，所以你做了后面那个红色的变化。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修正这个变化，所以你就会做这个动作，除2减4，3减9，啊，为什么？因为你刚才2减9哦，我换了。因为你要知道你要做的动作其实是为了阻挡这2个，可是你多做那个动作，造成它等一下2带进去不是那么单纯，它会多了2减4和2减9，那你就要把这个线索给它处理掉。所以我们要让它不见，所以我要做出一个除这个数，好，除掉一样的数嘛。OK， 我做好了。所以请问一下，我有没有完美的呈现出一个项？它只是一个项，它完整的将这个条件该满足的东西呈现出来。其他人没有动作，其他人是不会在那边产生东西的。所以你其他人想要在那边产生东西很好啊。接下来你就说，老师那7好，那7的话，你要我就写7啊。就像我这个时候写7有没有让它没事？对啊，4带进去本来这里就没事啊，所以这里就是7啊。对，可是你要知道，这个时候你这个7就会让老师让2带进去，除了有3就有7了，所以你就要让谁没有用？没有用。第2项只对它有用，它不要有用，所以2带进去要不要有用，就是乘上谁，a减2就出来。所以以此类推 a减9，你要修正它，所以下面要本来只是单纯把4带进去得到7，可是现在要修正，所以要减除一个4减2，4减9，好，谢谢。下一个式子就是加负1嘛，那你会乘上谁？你要让2跟4没有用嘛，所以你就会写出 a减2跟 a减4。那最后要修正，的东西就是把9带进去，所以9减2跟9减4。好，所以就出来。所以如果你拉格朗日是用背的，那我跟你讲，差不多时间该忘了，对啊。可是如果你是用这样子去想的话，那你就应该记得。秋叶，你跟何嘉颖2个是真的精神很不好，我真的很想叫你们上来写一试试看。啊，不要啊！我是尽量让自己心情好一点。来，你们自己要自我要求一下。旁边同学可以帮忙他，然后看一下。练习痛吗？那要不要去保健室？啊？你有药，那要不要点药？这不是点很久，要
邱叶玲是睡眠不足。好，我们继续看，不要讨论它了。所以你看一下这3个条件产生这个叫拉格朗日。如果你这样子记的话，你就会知道说以后这种事情只要他对他负责就好了，其他人不要来干扰他嘛，对不对？他只要对他负责，那就是拉格朗日。那这种感觉，请问一下，跟你现在在写这个结句式有关系吗？有，所以你要做这个连结，你懂吗？这个就是它连结。所以你在设计一个式子的时候，你可能就是只是针对一个线索做一件事情。那你为什么知道这2个东西对它没影响？因为它本身它自己就是零，就是它的特性。它不是说我带进去会让这里会，只是它自己本身就是零，所以它这里对它根本没有用。这里它是这2个没有用，这里是这2个没有用，所以一人任你一个来做事就好，那答案就写出来。好，所以这是一个结句式很重要的一个现象。好，拉格朗日这个就当成复习，给大家参考一下。OK， 好，所以我们称这个叫做结句式好，可是结句式很简单它的题目出法就是这样子出给你3个点，它是结句。问你他方程式，那就是一个只是叫你抄下去就好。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范例式，就这样子。然后说有一个平面通过这样子，求这个平面的这个方程式。这应该很快就结束了，就是抄下来就好。好，结束。因为太简单，所以我们要补充一点。有一个平面它的法向量，他说它跟这个相同垂直，那这个就是你的法向量。那他告诉你说，我的截距和是，那请问一下这个平面方式是多少？所以有时候我们问你怎么找截距式，可是有时候我们是要告诉你，我不要截距式，我要用截距和来想题目，所以你就要知道截距怎么算。那截距就是在 x 轴、y 轴、z 轴上的交点坐标而已。所以这一题的话应该很好做就是你的平面既然是以这个为法向量，因为你跟它垂直，平面跟它垂直就是以它为法向量，所以你的方程式就已经假设完毕了。好，那假设完毕，通常我们一般是写加 b 等于0可是我们说后来慢慢的我们就怎样？假设这里等于1，老师常数为什么要移过去？因为我知道我等一下要找截距，让常数变数在右边会比较方便。因为这个时候你要找 x 轴截距，很简单，就是 y 跟 d 代离，所以你就会得到 s 等于 d。那 y 轴截距呢，你就会得到d。d 轴截距呢，就会得到d。所以按照题目的要求，这3个东西加起来就是 d 加d 加d就会等于你的要求截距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算出来3。6加3等于9，9加2等于11，所以 d 等于多少？11/30。OK， 所以平面方式结束，因为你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 ：x 加2y 加3d等于11/30。OK， 这样看一下。所以这是它一个题型的组合就这样。所以我先告诉你平面长怎样，你截距和，那我就想截距吧，这就是截距。好，都没有问题。好，那我们给你一个模拟考题，
这个应该好。这个模拟考因为它是考模拟考，所以它是一次有很多章、很多册，所以你需要把你第一册、第二册、第三册的观念就拿进来，自己要想一下。所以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排列组合？所以忘了没关系，当成复习。你看现在这一节课完之后，你们第一册、第二章的那个两个都记起来了。好，我们看一下哦。同学，你不要这样，红女生。好，看一下，它题目是这样的，它其实是一个多选题的，那它都有答案给你，好，但是我就想说不要写答案，它是一个多选题，他说它就这样子讲下来，好，问你下面5个选项里面哪几个是对的，就这样。那它的考法其实不外乎就是先告诉你截距有多少，好，另外一种是告诉你截距它有特色，它都是正整数，好，那合数。在第三个，他说截距的平方和是9，好，那我平面有几种可能性？他要求的上面这里没有要求他只要求我截距是整数因为我要让你有离散性可以猜答案，对不对？不然截距的话可以0.1因为我交代0.1逗点0逗点0可以，好，可是他今天这一题他不过原点，没有了。生气好不好？那你这样久了以后，你老就生不起。真的吗？那我现在伸直一点。真的吗？10天以后就会很肿又很痛。你可以试试看以后请到。小时候人家也这样跟我讲，所以后来就决定每一个关节都把它折一折，就全部都变粗了，所以手就变大，对，就没有哪一个比较粗。好，请问第一题有没有大家有想法？因为第一题最好写，你很好，有个好概念，答案是无限。他会说，对，有人就会猜答案，他就猜答案，他就猜了一些数字来做加法，因为他就用了 h 来算。还记得 h 吗？什么 h？对不是每个班都有加 h。不进相应那个就是
那个重复组合啦，重复组合。对。好，但是没关系。那因为我现在给的数字很小，不需要用到特殊运算规则。有学过 H 的举手。好，有学过但是忘记了。好，我们没有用，因为我数字给的很少，所以我要凑答案，我们要用那个数字。因为他那个时候他给的答案是用什么截距皆为 n 啊，总和为10啊、20啊那种，那就用 H 算会比较好。所以那个时候人家就想所以那个以后再讲。OK， 好，那所以截距皆为 n 啊，和为5的话，那有几种可能？答案几种？几种？其他的几种可能，我告诉你，因为我们要让你用特殊运算，而且它用特殊运算也不一定会比较快，所以我的建议是，既然大家都是截距都是正整数，那不如我就来把这个正整数加起来是5的那3个数，猜猜看有哪3个数加起来可以是5。所以我们现在不要写 s 加 y 加 z， 因为很容易让你以为 s 就是多少。所以我们现在有3个截距，那这3个截距分别叫做 a 跟 b 跟 c。那谁是谁我不知道，但是我让大家加起来等于5。那加起来等于5的方法，我们先猜5的拆解方式有3、1、1。那我的拆解方式有一个习惯，因为你要求它是正整数，所以最小只能选到1。好，那我在写的时候，我习惯先猜数字的时候，先猜大、中、小。大、中、小就是大要比中的还要大或相等，中的要大于小。这样子猜的时候，你才不会漏失掉。好，那猜到3、1、1之后，你再猜下一个叫做2、2、1。为什么？因为就是有一个2有一个1丢过来给他嘛。之后你就不要再把1丢给他了，因为这样就要2、1、2是重复的。因为我们在做猜而已，所以大、中、小猜好。好，所以到这里好，那接下来我们2、2、1也不能再动了，好，那也不能再说了，好，那就这样。好，那不能了之后呢，我们再开始来分章，将这些数字分给 x 轴、y 轴、d 轴。那谁是3，谁是1，谁是1 ，OK， 那就有差别。所以后来这个就有点简单的用到排列组合，叫做3阶除以2阶。好，如果忘记的话，那没关系，就是把所有数据排一遍，3、1、1、3、1、3、4、1、3，就这样。如果会数错，那就给我学排列组合。好，这个叫不尽相应排列，因为3个东西排列本来就3阶嘛，其中有2个长得一模一样，所以它的排列数据就是2阶，然后被取消掉。需要考虑就用乘的，那不需要考虑就用除的，就除掉了。所以下面这个应该也可以算出来，它就3阶除以2阶。所以答案出来3。好，请问一下还没有我漏失掉的东西？有没有？排列组合最讨厌的地方就是我算出来，可是我很怕我什么都不忘。好，有没有东西忘？有没有？我每次这样讲，但是哪一个我忘了？没有啊，就没有忘了。不然你们在期待什么答案，对吧？好，所以第3个，平方额要是9。好，那平方额要是9这件事情的话，别忘了题干有说过你是正整数，所以正整数的平方额就是完全平方数。好，你又不会有0，好，所以这个时候那个时候在猜完全平方数的时候，这一次7方，我会用9是因为这一次7方猜了那个9的猜法，还有猜了一个9的猜法，叫做009，好，但是我不要有0，所以我这个时候就猜什么441嘛，懂吗？所以就猜出了441，好，所以请你开始看一下，它会有441。怎样？正整数。第2题没有正整数哦。第三题它只有平方和为9，所以它可以接受负号。好，所以现在问题是你可以接受负号，那你知道有几种可能？好，你看到441其实是完全平方和的结果，对不对？所以基本上它其实就是把3个截距平方和加起来，找出 a 比 b 比 c 比的可能性。可是 a 比 b 比 c 比的可能性，你还没有将441分配给他们，所以请问要有几种分配方式？分配方式有3阶除以2阶，有3种。好，你拿到3种。好，请问一下这3种之后，你有没有把平方打开过？没有。好，所以这一次的打开，每个人拿到一个数字，这个数字被平方打开的过程中，一定会出现几种变化？2种变化。所以呢，乘一个2还是乘3个2？对，所以乘3个2的3次方。好，为什么是乘3个2？因为每一个截距它拿到的完全平方数开根号，因为你都是平方嘛，你要开根号的时候出来就会有一正一负。
2种变化，所以2种，所以得到8种，所以它出来24种。OK， 这样可以。好，所以这个地方排列组合的成分居多，但是你对结句的感觉要加一件事情上去，那就是什么？结句是可以附的。所以我们这件事情，我们也来讲一下，就是我们在这个数学专有名词的命名上面，其实有一些漏洞，那个漏洞就是数学有数学的说法，但是有时候被人家用那个文学再去写的时候，就会觉得有点落差，因为明明我要的是那个点坐标，可是你去来加了一个东西叫做距。距这个东西会让我们在文字上面的描述上面就会觉得距离是不会有符号的，所以你就会觉得说你等一下要讲的结句都是正数。这个是很容易会产生的，所以我们要就顺便讲一下，结句是可以有负的哦。OK， 结句是可以有负的哦。OK， 好，这里讲。这样没有？好。这样。还要再乘2次。其实我乘3次2。对啊，就是2次2。对。剩下2次。这2次什么？请问一下，你有几个？你有几个结句？3个啊，那每一个都有2个啊。对，你是 F 结句，你有2个变化啊。那王英炯是 Y 结句，它有2个啊，对不对？黄子婷它是粒子偶结句，它也有2个啊。所以你只想到你的变化不够，还有王英炯的，还有王子婷，懂吗？好，我再写一次。你这样出来之后，好，我举个例子，像这一个就是一个配对，对不对？好，你看上面哦，441，如果让 A 比就是4，B 比就是4，C 比就是1。这就是一种分配嘛，对不对？可是你告诉我 A 打开的时候会变多少？不是2就是-2。可是4这个 B 平会等于4的时候，它打开不是2就是-2。C 平打开不是1就是-1。所以当你要把 A、B、C 这3个结句写出来的时候，你的组合有几种组合？2乘2乘2。因为你可以用正2配正2配正1，或正2配负2配正1，正2配负2配负1。所以你有很多种配对方式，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这里挑一个，这里挑一个，这里挑一个，所以就有2种，所以乘起来答案出来2的3次方，就这么多种变化，就是它的差别。OK， 看到没有？上面有这一组配对。好，所以这个就大家自己参考一下。好，那结句就讲完了。好，那上面有一个范例2啊，我们没有讲，没有讲是因为它有点简单啊，所以就给大家自己说。他说过这个点跟它平行的平面方式，那其实就是借用这个平面的什么来做就好了，法向量来做事就好了。OK， 好，所以这个就自己做了。这个应该很简单，就是既然法向量因为跟你平行，所以法向量就会跟你一样，所以我只要这样子去假设我的平面就好了。所以一般是假设我把 B 好带进去，它来结束。好，你也可以从第一次啊 ，OK， 没问题。好，那我希望这个方程式的学习啊，最后的结论哦，是你在呈现在考试上没错，可是你有时候在想的时候，你一定要知道它为什么可以当平面方程式，这样你以后才能写别的方程式啊。OK， 好。